针对大巨蛋调查报告，柯文哲跟马英九多天来隔空互杠。那么今天两个人出席同场活动，还互相的握手致意。不过呢，大巨蛋的调查案，联委会建议将马英九跟李树德移送法务部侦办。只不过市府内部却出现了不同的声音，像是政风处认为程序不完备，坚持要发函马李两个人说明。柯文哲也说，报告还没有看完，要不要移送，上班之后再做决定。我们谢谢他们的莅临。出席佛光山祈福活动，总统马英九和台北市长柯文哲终于王见王，两人互相握手致意。柯文哲在会后还开了小玩笑：“有啦，我有跟他握了，不过今天有佛陀保佑，不要紧的。”啊？保佑，有主保佑吗？没有了，没有保佑什么？没有了，保佑老师喜欢开玩笑。只说自己不担心死亡之握啦，但这两天两人为了大巨蛋案，可是速度隔空交火，因为廉政委员结案报告认定马英九涉嫌图利远雄。大巨蛋，这个我跟你讲哦，我回去还是把那个再好好读一读，实在是就没有兴趣读那个报告书了。法务局的财政局的，我们再想想看这个要怎么处理，这实在是烫手山芋了。要不要移送？柯文哲说，等周一看完报告再决定。因为北市府内出现分歧，廉政委员郑文龙说要将马英九移送法务部，但副市长邓家基却表示也可移送特侦署或地检署。而政风处长刘明武则认为，整个调查过程没有邀请马英九和李树德说明，程序不完备，意见明显不同调。其实台北市政府是一个蛮有趣的机构，就是说它的光谱蛮广的，从深蓝到深绿的都有。如果马英九跟李树德真的不来台北市政府的话，那这个案子就真的卡在台北市政府怎么办？我再想想看嘛，该给他们一个，可是他们会来吗？我不晓得，所以还是明天上班我再处理嘛。柯文哲强调会再想办法处理，但外界质疑廉政委员的决议一旦移送不了，可能变成纯参。柯 P 市长就是要勇于认识，那么不要因为政风处的这个意见，它只是个建议而已。那他们如果不愿意来说明，那我们就照样移送。我们也不希望它雷声大雨点小，我们希望它在符合这样的一个程序的一个正义之下，我们来做一个适当的移送。蓝绿议员强烈呼吁柯文哲一定要将马英九移送，毕竟联委花了3个多月拼命找证据，如果雷声大雨点小，恐怕会重创市府的形象。民视新闻综合报道。